我们要操作的是精致润泽美颜术。那精致润泽美颜术呢，它这一个手法呢，基本上我们是完全依照一般正常的护肤的流程在操作。那最主要是在按摩的手法当中呢，我们加制了我们的丝蛋白胶原片来补充客人流失的胶原，让它有紧实拉提的作用，再加上搭配我们的黄金软膜的一个敷脸，造成它皮肤的一个紧致度跟透致提亮度，就开始现在我们的一个脸部的流程的操作。好，首先第一个步骤，我们一样准备3片我们的卸妆棉，你可以沾取卸妆油、深层卸妆油，也可以沾取卸妆保湿乳，然后覆盖在双眼跟我们的嘴唇。之后用指腹轻轻的上眼皮服贴，下眼皮服贴，两眼都如此做，目的是要让彩妆能够完全复制进去。接着用我们的指腹轻轻的擦拭，我们去除我们眼睛上面的彩妆。那如果我们的模特儿呢有上睫毛膏的，我们必须再准备我们的棉花棒，然后呢一根一根的用直立的方向去除它睫毛上面的睫毛膏。好，接着换另外一只眼睛，一样上眼皮、下眼皮，将化妆棉对折放置在睫毛根部下，准备一支棉花棒，直立的将睫毛根根的清除干净。然后再对角折干净的部分，轻轻的下眼皮擦拭。好。紧接着，我们再卸除唇部的彩妆。为了避免这个唇纹会附着口红，所以我们要直立的去擦拭之后，再做横向的擦拭。接着，我们沾取大约一个花生米粒大或5元硬币大小的我们的保湿卸妆乳，然后均匀的涂抹于全脸。好，我们开始做全脸的卸妆。之后，我们拿面纸做全脸的擦拭。任何的擦拭动作一定是先从眼睛开始，所以我们会擦眼皮，之后依照皮肤的纹理由上往下，由里往外。好，因为我们模特儿的彩妆呢，稍微比较厚一些，所以我们可以做2次的卸妆，让它的彩妆能够卸得更干净。所以第2次我们再做1次。
同样的，拿取面纸，从眼皮开始擦拭，由里往外，由上至下，由下至上，依那个肌肤的纹理去做擦拭的动作。接着第二步骤，我们拿的是我们的氨基酸生成洁肤霜，一样沾取大概1颗花生米的量，沾水，搓洗泡沫。接着用清水纱布巾擦拭。将纱布巾清洗干净，再做2次的擦拭。好，我们可以再加清水。再次的乳化1次，确保我们的清洁产品在脸上有没有清洗干净。最后在耳朵的地方结束。好，我们完成了洗脸的动作。好，接下来我们会做问题肌肤的处理，就是所谓的清粉刺的动作。在清粉刺之前的时候，为了要保护眼睛，所以我们会拿一片我们的卫生纸，然后折成长条形，一个眼睛的宽度，覆盖在眼睛上面。这个时候我们就会用蒸脸器，好预热，然后把蒸脸器直接往脸上蒸，大约5分钟的时间。之后我们就做问题肌肤的处理。好，清洁完毕之后呢，这个时候如果有粉刺的地方，一定会有一些局部痘痘啦，或者是粉刺会有红肿的现象，那我们就开始做
浸润的一个去红的动作，所以这时候我们要准备一点点的蒸馏水，我们可以拿一个小钵倒进一些的蒸馏水，然后再准备我们的薰衣草精油。薰衣草它本身有活化细胞，然后有安抚镇定的作用，所以我们可以滴一滴的薰衣草精油在我们的蒸馏水里面，然后可以做一个调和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可以拿我们的化妆棉，可以依照脸部的大小，大概看你需要几片化妆棉，或者是依照你的皮肤的红肿的程度。好，不用全脸湿敷，我们只要浸敷在有痘痘清过痘痘的地方，比较有红的地方做一个镇定。所以我们可以把它整个吸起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准备好了，然后接着你就依照你的皮肤的一个红肿的现象，可以做一个湿敷。比如说额头的地方，下巴的地方，那我们就下巴就这样子敷着。好，那如果是额头有红，清了粉刺很多在额头有红，我们就这样子湿敷。好，那如果是鼻子，那我们可以把化妆棉用一半，然后呢直接湿敷在鼻子上面。好，脸颊，类似这样子。那这个动作呢，最主要是要镇定、退红肿，好，让我们的细胞活化再生，痘痘不容易留下疤痕。那也会让我们的这个痘痘清过的痘痘伤口比较快速愈合。那这个浸润的时间呢，我们可以停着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做我们的头部舒压按摩。好，那我现在示范的就是头部的舒压。通常在护理的时候呢，头部舒压、跟肩颈舒压，还有手部舒压，其实都是基本的一个配套。那我们只要做简单的头部指压的部分，让客人呢能够进入到深层的睡眠，让他达到一个所谓的美容觉的放松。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可以把他的头发整个全部都梳开，让他的头皮是产生一个放松的一个现象。那我们就开始用我们的指腹去做一个头部的舒压按摩。我们记得一定要用我们的五指的指腹去做揉压的动作。头部呢布满了非常多的穴点，所以你只要动作确实，然后抓到我们头皮，不要在头皮的表面做摩擦，而是要踩揉按的一个动作，深层的一个动作，就能达到一个穴点的指压跟穴点的放松，而且正确的有压到位置。除了揉按，我们也可以踩头刮、头部刮痧。这个时候我已经是做深层的螺旋、按压、指压。好，指压结束之后呢，我们可以把头发顺揉一点，然后呢，可以用你的整个五指的部分去做一个头发的一个定点的一个放松，头皮放松，但是不要拉扯到头发哦，是用你身体的内力去顺着头发的生长的方向，去把它做一个头皮的放松。头部指压，我们大概做的时间是5分钟。
最后结束之后，毛巾包覆起来，隔着毛巾，我们再把它深层的按压。做轻敲空拍的动作。好，头部指压结束。好，当头部指压结束之后，我们这个湿敷的时间也过了5分钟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棉片拿起来。这时候我们就会发现到脸上的痘痘会退红，而且伤口也修复得很好。那我们也可以把眼睛的这个眼垫把它拿下来。好，接着我们开始要做的就是所谓的胶原片，我们丝蛋白补充。那我们要准备的就是我们的丝蛋白胶原片，这是我们的丝蛋白胶原片，那我们就撕开，还有剪刀。好，我们可以把它放在碟米里面，然后再准备大概5ml 的千倍水，直接倒在锅里面，然后用我们的指腹去轻轻的让丝蛋白溶解。溶解成胶质的部分。好，接着我们就把它涂抹在我们的脸上。接下来我们开始做拉提的动作。丝蛋白的手法没有特殊，我们只要依照肌肤的纹理，由下往上抗地吸引力的手法，直接把它做顺势的拉提起来。然后手掌五指掌面一定要服帖，用你深层的力道，轻轻的去把它拉上来。最主要，它就是补充我们脸上流失的胶原蛋白，恢复你肌肤的一个弹性度跟紧实。不要忘了，我们在拉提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到脖子也会有纹路，所以从脖子上面，我们就开始从颈部就要由下往上拉，再从下颚拉到耳下的位置，下巴、嘴角拉到耳中，人中45度往上提拉，拉到我们的眼尾。鼻翼旁边、颧骨的地方也拉到我们的太阳穴眼尾的位置。接着眼皮纵向的往发际边缘开始拉，鼻梁也由下往上做一个拉提。做完半边，我们可以再做一次。每一个部位拉提2次。
当我们拉完半边脸的时候呢，大概会做2到3次。那我们就可以这个时候可以给客人做一个比较，让他看到脸部的上提，比如说嘴角会上提啦，眼尾也会上提呀，甚至苹果肌也跑出来了，法令纹也变浅了。这个时候都可以让客户去看，然后也可以让他去做一个比较，镜子拿给他看。好，接着我们再做我们的另外半边脸。我们的按摩手法就这么非常的简单。现在我们已经把大约5ml的丝蛋白胶原片溶解在那个千倍水当中，但是也全部的已经把它上到我们模特儿的皮肤上面。这个时候，她的肌肤已经吸了非常多的、非常饱满的胶原质在里面，所以皮肤是非常的紧实的。好，我们已经拉完了2边之后呢，就静置大概3到5分钟。然后在这个等候的时间，我们就可以去准备调配我们的珍珠黄金软膜粉。接下来步骤我们就要进行敷脸动作。那我们现在准备的是珍珠黄金软膜粉，大约有35克，然后调和我们的蒸馏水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调面膜。水的比例要依照自己的状况去调整。好，我们大概调好了之后，大概就这种状况。好，直接敷。那因为黄金软膜粉呢，本身里面含有非常多的离子、微量元素跟离子，那可以让我们的皮肤含有非常多的一个含氧量，所以基本上我们连眼皮都敷下去都没有关系。
那我们就可以静置等待大约20到25分钟。接下来我们来做的就是我们的所谓的肩颈舒压、舒缓肩颈的部分。那我们用的是恋爱精油。首先，我们先做匀油的动作。舒缓他的大阪筋，放松后颈部的天柱、风池，让他的脑压可以放松。接着按压肩颈穴，划拉我们的肩颈。肩窝的地方做揉按，揉捏上手背，带到我们的后颈部、天柱、风池、指压，带到我们的耳前、耳后。结束肩颈按摩。接下来我们示范的是手部按摩，一样用恋爱精油去做涂抹跟放松。我们先第一个动作匀油，由下手背带到上手背，拉下来，整个包到肩颈拉下来。揉压指缝，放松指关节，揉按手背，手掌劳宫，大小鱼际，放松。内手侧。再一次，外手背，
十指相扣，放松肘关节，对掌对拍，放松对拍，再来放松手肘关节，下压。单指向外压，去让它放松。四指一起向外压。腋下淋巴掌压。掌压揉按，握拳刮痧，由上手背向下刮到末梢，空拍轻敲，毛巾包起来，上下对拉，整只手掌掌压，轻甩，结束。时间过了25分钟以后，我们开始做卸面膜的动作。那我们直接面膜一样，由下往上开始卸。黄金软膜就直接整片拿起来就可以了。再把边边处理干净。接着我们再拿纱布巾，将边边有沾到面膜的地方擦拭干净。其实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丝蛋白胶原片100%的胶原全部都是非常优质的一些产品的成分，所以呢渗透到皮肤里面呢，我们只要在皮表的部分，只要轻轻的把面膜擦干净就好了，其余的我们不用太过力的清洁，反而是要让它有些产品停留在脸上去作用。好，那我们要仔细的检查干净下颚、鼻子、嘴角、发际边缘。好，完完全全的擦拭干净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开始做保养品柔肤的动作。第一个动作一样，我们就给它一个柔敏润肤保湿露。
好，这是我们柔敏润肤保湿露，用化妆棉去沾取。整脸擦拭。好，接着再擦拭我们的柔敏保湿乳，柔敏保湿乳做一个保湿滋养。再来沾取我们的保湿防晒隔离霜，轻轻的沾点在我们的皮肤上面，均匀分布，利用指腹去做轻推轻拍的动作。好，完成了我们今天所示范的精致润泽美颜术。